超大了。沉默不语，快步走掉。身穿橘色上衣的就是泰社实业董事长杨月修，旗下号称全台最大自办都更案新北泰社至善园爆出涉嫌诈贷。有3000坪的基地，位于新庄最热闹的一个两条路上，就是中正路跟信泰路。总楼高25楼，地下室5层，停车场，全案超过700户。当初只花2年就和151位地主达成协议都更，2017年开工，不到5年就完工。单价每坪50-60万元起跳。不过疑似预售状况不好，为了取得现金融资，涉嫌从2017年起找人头当买家，用灌水成交价等方式向银行申贷，前后获得2大公股行库拨款数10亿元，最后却出现人头户拒绝交屋。指挥调查局兵分18路搜索，依违反银行法罪嫌约谈董事长杨月修等11人。不急不徐打电话，看起来似乎相当平静。不过杨月修被检察官谕令1000万元交保，金额相当庞大，得等银行开门才能办理。而另一位，双手交叉胸前，泰社副总洪伟峰现身，什么话也没说，被检察官谕令50万元交保。另一位泰社副总洪正富则是60万元交保。其他员工经过彻夜侦讯后，除了董事长，也都陆续交保，后续就要厘清不实合约以及银行受损的状况。华视新闻张庭翁、青网梁宏志新北报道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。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 ，World News 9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